眼前的一切都似曾相识，让我依稀回到了大婚之夜。萧琪走后，我一人孤零零地躺在袭红锦绣的婚床上，合意到天明。所幸兜兜转转，我们最终未曾错过。当日如是，此生如是。当日如是，此生如是。此刻看似波澜不惊的京城，却有一场风暴即将袭来。我终将要像姑姑母亲一样，独自去面对谁也无法替代的命运。